今天我们来看一套在森林湖在卖的二手房。这套二手房呢，刚刚降了20万，现在的价格是199万9888，是5房5.5卫，然后3380尺室内，占地是5043，建于2019年，是一个边户 ，HOA 是194，这儿是一个大边户，然后。它比较好的是对面没有邻居，是一个公园儿。进去看一下它这个户型，因为这个价格的话，它其实可以说是已经略低于市场价了，它应该是比较着急想卖。之前价格开220，就相对来说比较高了，就脱离市场了。对，之前开到229。然后就降，一直现在降到199。进去看一眼，看一下。I mean 330. Yeah. Okay, sure. Thank you for that. Okay, sure. Bye. 是一个挑空。快戳！这里头看着还挺舒服的，半卫。餐厅、客厅、家庭厅，院子不大，但是够用。里面舒服的，里面装修的很在线，毕竟是2019年的嘛。这应该是一个可以完整推拉的一个门。这样看起来院子不小，5000多尺 ，barbecue 什么的都有。然后是这种内嵌的冰箱，就显得比较豪华一点。然后1楼有一个卧室和可以洗澡的卫生间，它相当于功能性也很好。现在这种级别的房子都是会有自带的那个淋浴了，装修也不错的，整个档次是 OK 的。上楼。看一下，望出去。loft 这边它应该是每个房间都自带自己的卫生间，一个房间可以洗澡的卫生间。先看这边，第2个房间，相当于是楼下有1个，然后剩下4个在楼上。这儿主卧还是挺宽的，看一下后院，就是它后院有邻居，就是没有井，但是它自己本身的装修啊、户型啊都挺好的。浴缸，左右2个，它这个做的是大气的。这个淋浴间也不错。有段时间帮我哥们回国嘛。洗衣房，对，5房5.5，功能性啊各方面都不错。这最后一个小次卧，淋浴。OK。现在又来到森林湖的这套房子，然后它开价是159万9，它已经降价了2万6了。5房4卫，室内面积2502，然后占地是3733，建于2018年，然后 HOA 是246。他想让我们那个换鞋套，要不就拖鞋，或者你觉得怎么弄？我说那行，那我就拖鞋了。看一下怎么样。
这个就比刚才的那个小很多。也是1楼有一个卧室，有可以洗澡的卫生间。还是声控的。这要2500面积，就显得稍微有点紧凑了。而且这个院子好像，对呀，就4房3卫就可以了吗？这院子也小，3700多，做的倒是还是挺精致的。对。对，它相当于它那个墙就是另外一家人的房子。全屋应该都是地板，这个还挺好的。哦，2楼就是地毯了。这儿 loft。第一个次卧还有自带的那个卫生间，这功能性还可以的。洗衣房，主卧，这主卧反正就小小的，装修还行，点点小小的设计。这次做了这一面墙，为什么不把这整面做了呢？整面做了会显得更高级。这是2个次卧共用的一个次卫。这开价160。